左营先锋路营区外的人行道，一整排面积的警示锥立在路边，有清洁队员正在打扫水沟的落叶。一开警示锥一看，是一个一个的坑洞。日前，这里被附近民众上网抱怨，这是什么施工品质？做陷阱给大家跌倒吗？整排都是很深的坑洞，还可以验收通过通行。听手边也是安尼，还有样子。 伊用咧无啥力种啊，啊关机啊，啊你若小小闪车啦，闪着较歪咧吼，就掉掉啊。民众有疑虑，有时候车子一多，其实闪车可能难免会骑得比较靠近人行道。那轮胎就可能会卡住摔车。拿尺现场量一下，这个水沟坑洞大约长75公分，宽20公分，深15公分，成人男性的脚踩下去，深及脚踝。还要再配合道路刨除重铺以及调整路行以及限水坡道。 所以尚未全部完成，先布设交尾设施，我们会在6月初排定进场施工。市政府表示，工程还没有完全做完，目前还要配合其他的施工单位。而有民众反映，水沟坑洞有安全疑虑，他们赶快在现场用警示锥和警示灯补强，免得真的发生骑士摔车或者是路人扭伤的情况。三立新闻薛仁宏、何振凤高雄报道。